你知道在越南有比吴哥窟更久远以前的印度教寺庙群吗？今天我们一起去隐藏在山脉深处中的美山圣地吧。这里到底为什么从兴盛的王朝最后沦为灭国的荒废之地呢？我们一起走入历史，回到过去，探索在这块秘境上至今仍然无法突破的谜团吧。 Let's go 出发。那我们现在去哪边？我们是那里忘记了，惠安。我们现在去惠安。我们还有越南的 style， 有。你这是越南暴走族吗？那我们出发吧 ，Go Go！ 该还给房东了。出发了，出发了！现场真快呀，好近哦，车速几分钟。噔噔，我们现在美山圣地的停车场，然后一台机车是5K。对，然后假设一般的人要来这边的话，就是通常会跟团，你不论是从岘港或者从那个惠安来，大概都是一个小时的车程。自己来的话，就建议直接跟旅行社找人一起凑车，他们就会搭那种类似厢型车过来，这样蛮爽的。对，然后订购的话，其实线上也可以直接订购，不然就参考我们的网址，我们会提供。但我们觉得从惠安来比较近，其实差不多啊，只是因为我们要往南走。对，我那时候在查资料的时候很难查，因为他英文名字叫买上，就是我的儿子，所以你下这关键字的时候，常常都是跳出一些不完全无关紧要的东西。对，这边要先去买票，是一个人150K。他这园区好像蛮大的，对，也不要太晚来哦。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可能会给他一天的时间。然后你看到阳光，是不是晒得我们眼睛都张不太开，很可怕，很可怜。建议大家来这里要带阳伞，太扯了。都已经成功达成他晒黑的目的，黑到爆！我已经晒到皮肤干到很痛，超痒的，所以要记得买乳液。很简单。Thank you。 Thank you。 哦，园区没有遮蔽物呢。欸，第一个建筑它好像写 museum。 对，它是一个博物馆，网络上说还好，可是有时间的话还是可以去看看。看一下好了，看一下他们这里大概的地理位置。美山寺庙位于越南的中部，寺庙建设于一个2公里宽的山谷内，被两侧的山脉所包围。这里是世界文化遗产之一哦。在公元4到14世纪之间，由占婆王朝所建造。美山圣地有小吴哥窟之称，但与吴哥窟相比之下，美山圣地的历史更加的久远许多。可是非常遗憾的是，规模以及完整度在战火的摧残之下，仅留存原来的1/4而已。从这张图上可以看到，第9世纪的时候啊，其实这边是印度，他就透过他们的海上的交易路线，所以就遍布他们的一些宗教信仰，然后就传到这边来。这块就是越南。我们现在在买山的位置，所以可以看到印度教，他们其实不只有在这个区域，他在其他地区也有，可是买山算是一个比较重要的区域。这是他对面的另外一个馆。占婆王国深受印度文化的影响，因而信奉婆罗门教，也就是现在的印度教。因此，美山寺庙是用于祭拜印度教湿婆神的。其中最著名的寺庙是跋陀罗湿婆庙。湿婆是印度教中的毁灭之神，但也有象征创造与繁衍的不同面向，是印度教的三大主神之一。天气这么热，就是要拿伞。好啊，你就是不想让大家觉得你很娘。我们的票已经有包含它的一些电子的接驳车了。因为这园区很大，你自己走的话就大概走到20吧。走到20。哇，有这种车真的太棒了。电动车真的在园内。第4人出发。把自己走真的快热死。就他开的地方都有树荫，你看你。可以少走几步是几步。我们来看一下，等一下这台车开多久。
我们到这个小转角，他就回去了。他就回去了。他说搭了5分钟左右，蛮远的哦。这地方可能是因为很受印度的文化影响，所以说它其实大多数的工程都是印度政府跟越南政府合作的。哦，是哦。因为我们这边看到一些印度的工程人员，然后外面也有一些印度的办公室。哦，难怪，难怪他在跟他们的工作人员讲话。对，他可能要跟他说我们的。我刚以为他是游客，但我觉得修复工程真的很难，而且有时候万一做的这样要新补旧的很怪。刚我们从了一个奇怪的起点开始，我们发现大家都跟我们走反方向，然后可能是我们刚前座坐了两个工程人员，所以那个接驳车就直接带我们到这里。但是你看箭头是从这里开始，就我们刚刚就随便问了一个西方的游客，他就跟我们讲说他们是从这里开始，然后他说但是我们不用担心，我们也是可以这样走回去。他人很好，他跟我们讲不用担心，他说因为这里一样有接驳车，也许这样的好处是我们可以搭空车回去。嗯，走吧走吧，继续走。我们现在听到声音了，赶快来看表演。我们刚问了表演的女孩，他们说3:30会再有一场，然后现在是3:00，可是他说下一场会在这里，就不是在那里。不知道是不是每隔半小时会换一个表演场。这遗迹厉害的地方是它其实建的超级古老，它甚至我看网上资料甚至比吴哥窟还更古老。嗯，而且它腹地更大。但可能它现在完整度没那么高了。梅山寺庙建筑群推断是印度支那宗存在时间最久远的考古遗址，是东南亚最重要的印度寺庙建筑群之一，是越南最重要的文化遗产哦。而过去梅山圣地的功用是什么呢？是占婆历任国王举行宗教仪式的场所，也是王室民族英雄的埋葬地。在过去的兴盛时期，这里的总腹地有70座寺庙以及古塔耶，保存收藏的梵文和占语许多历史上重要的碑文以及文化。很难想象像这个这种建筑，竟然是西元，可能搞不好3世纪、4世纪以前这么古老就在建造的。对啊，这个规模、这个高度，好难想象。我们看地图啊，就是我们现在反过来走，所以变成我们刚进来的时候，这区看起来是地图上最大的一区，它是 BCD 区的整个群在一起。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这边非常多栋建筑，然后我们可能在后面越走会越少。梅山圣地其实在4世纪的时候是以木头为建材建造寺庙的，直到7世纪之后才改用砖块。另外特别的是，大多数梅山的寺庙是以红砖为建筑主要物料，只有一个标记 B1 的寺庙是以石头建成的哟。经考古学家探讨发现，占婆寺庙的雕刻装饰是直接在砖头上切割的，而柬埔寨的孔巴寺是切割完毕再插入砖墙的砂岩板上，所以建筑的手法上是不相同的哟。甚至现代文明都无法解开当时的建筑之谜，因为在修复的过程之中，新的修补砖瓦甚至比过去所建筑的更遭毁坏也，可见当时占婆时期建筑技术难以想象的精湛啊。我觉得他斜着边。这种类型的石雕在印度教中非常的常见哦，象征着男性的阳具，是以圆柱表现，称为林家。林家的下面有一个四方的基座，一侧突出的称为幽尼，是女性生殖器，象征湿婆的妻子。这种配合的含义是阴阳两性永不分离，即是代表万物的总体。而且它上面有很多个洞，然后那些洞都有插香。这块占婆庙塔的碎片是由10世纪的占婆艺术家所雕刻描绘的。在圣地这里，为什么我们看不到太多的神像呢？原因呢是被转移到了法国或是越南的历史博物馆中，更适当的保存了。大家可以前往位在岘港的占婆雕刻博物馆参观哦。
湿婆浮雕的头部虽然已经损毁，但是依旧能看出雕刻家描绘湿婆之舞的情景。圣地中不少的雕像都没有头，据说是在殖民期间被砍下来带走了，跟五个部的状况非常的相似。大多数现存的占婆寺庙都在美山这里。在过去十世纪初时，占婆的政治中心在位于离美山不远的同阳。在十世纪后期，与越南人在战争中的军事挫败，政治中心逐渐向南移往平定省的方向，直到十五世纪初，占婆王朝已经失去了在北部最大的领地，包括美山圣地这个地区。后来越南完全征服了中部以后，占婆最终在历史上消失了，因此美山寺庙建筑群的存在被常年忽略以及遗忘。一直到了1898年，由法国学者发现，才开始重新进行探险研究的行动，并且进行对美山寺庙的修复。可是却在1969年的美约战争中遭受到了地毯式的轰炸，许多古迹都清楚可见到在过去遭受战火摧残的痕迹，例如断头的神像、被破坏的石柱、遗留的弹孔，甚至超大面积的炮坑。从原来70座的建筑群里，最后仅有20座幸免于难而保存了下来。我觉得这边有点可惜的是，它真的被炸到，就是它其实你看不到什么，几乎没有看到神像是完整的。美山的建筑有几种类型，圣塔是砖屋，通常以塔顶的形式，是供奉神祇的庙堂。曼达波是与神圣所相连的入口走廊。祭火神殿是安行的屋顶，用于收藏属于神的贵重物品或为神烹调的贡品。渠布罗是通往整个寺庙建筑的门口，也有塔顶哦。走吧，前往下一个。我们现在已经走过了 B C D 区，这整个被炸到不见了耶，只剩下超低的围墙，中间几乎都不见了。那边应该是墙壁被炸掉之后倒下来的丘陵，已经都长草了。这好可惜哦，不然以前这边应该超壮观的吧？其他的腹地很大。其实在这场战争之中，非常多的越南历史建筑毁于一旦，中越顺化皇城也是之一。对于这里的历史感兴趣的朋友，也可以参考我们在顺化皇城的影片介绍哦。前来拜访的游客也要特别留意，美山地区仍有一些未引爆的地雷，导致周边地区仍然处于危险的状态，就像辽国也是这样的情形。因此在杳无人迹的草丛，千万不要自己随意乱走动哦。刚刚我听一个导游在说，这里好像有40几个快50个国王的墓地，有点蛮奇怪，就是他们是从海上的方式过来，而为什么选择在这么交通不方便的地方建造寺庙？哦，对，因为这边其实蛮比较靠近山区的，它离它的港口其实蛮远，很远呢。你看我们现在有机车都那么久，对啊，他们以前没有车代步，因为我看他们显示他们早期是因为海上的一些交易贸易。所以印度会跑来世界各国传教。对，从山林里面看到这些遗址，还是觉得蛮壮观的。这些古迹的位置还蛮相近的，右手边这里就是刚刚的 B C D 吗？对，这 B C D 区，然后这个是 A 区，所以它两区相隔就大概2分钟的距离吧。嗯，那再往上去就是 G。对，走吧，我们继续往上走。然后 G 区过来以后就剩下最后一区而已，所以其实没有到非常的大。哦，觉得它那是还原的还是剩下的？剩下的吧。我觉得他们真的很炸掉很多。我觉得这些以前应该都房子吧，这是英文哎。这比较像印度文哦。好工整哦。以前这应该是一个拱门，然后外面都是墙壁。我觉得它有点是不是有整修过？因为我觉得它实在太直角了。我也觉得有。我不太相信它原本是经过风化，对不对？对，它因为它每个都太整齐了。有边比较像真的。我给你看，那个瓷砖的纹路，整个那个砖头的纹路都不一样。这边已经被风化到它是圆形的，可是你看这边它的脚还那么尖。对，给大家看，为什么我们觉得它这样修复的？这个点。可能是猴子。假设真的是3世纪、4世纪以前就做出来，我就觉得。这些真的是超伟大的建筑物，真的。而且我觉得我觉得比较厉害的是，它怎么有办法在石头上雕刻那么工整？感觉好像用现代机器在刻的。现在这个应该也是新的，实在太新了。
建筑物里面都有这个，你看。那个应该是以前可以拿来放神像用的吧？我觉得应该是。然后你看那里，那里很明显就是旧的。嗯。好像有点黄。应该是移渠，假设我没有猜错的话。是。不过你看这边很明显是补了很多部分。不过我们刚刚有在讨论，假设他没有补这些的话，你想要把那些东西都拆掉的话，好像又很容易快倒塌，快倒塌。对，我也觉得。所以为了文物保存，其实也不晓得这样子方法才是最好的。是真的。感觉是已经完全毁掉了。对，因为你看它上面整个石头的颜色都是新的。其实我觉得这种地方啦，也许参加一些 tour 会比较好。假设你是对历史有兴趣的人的话，听一些历史，对，你可以去更了解他们的一些故事。那比较可惜的是，因为我们的旅费一直都很有限，希望以后有机会可以再参加一些 tour。嗯，而且我这也没看到，是没看到有导游。所以你要有导游的话，你可能是要事先在出发的时候就是跟着导游车一起走。对，可能就要你在包含费一起，对啊，包含交通啊那些一起的一套的。这个看得到吗？来讲一下。你看，它这有个标示，这个洞这么大，为什么呢？是炸弹形成的耶。那更何况是屋子可以保留这样，已经算很强了。炸弹如果把地表炸成爆成这样，可是这里看来以前是有房子的，所以它以前应该很高，然后它就是被炸翻之后，它下面才会堆叠出这么高的一个小山丘。但我们现在回到这里，那真的很近哎。其实它没有看起来那么大，那么可怕，所以我们接着就要往前走，前面就有接驳车。那肉，你觉得这一区，这整个园区大概逛多久？如果你说纯走路，就是你这样走去该走的地方，然后你都不停留时间拍照的话，我觉得差不多半小时、一小时，差不多，对吧？我也觉得大概是一个小时左右，应该是可以逛完。三 ，OK， 四分。在没有导游的情况下，它其实遗迹保存的真的很不多。但是如果说它又是试着复原的话，我就觉得好像有点看不到很历史的感觉，所以我整体倒没有到非常惊艳，所以我推荐是三分。我是觉得它真的历史中悠久，算是很厉害，可以在这么早的时期可以盖出这种东西，这对我来说算是蛮神奇的一件事情。我觉得它是一个值得排在中越的行程，对。又是倒车的我们，每次倒车的时候都觉得特别快。对啊，我们建议大家不要再靠近中午的时候来太热，因为这边很少遮蔽物。对，真的，你其实可以晚一点来。的每三设计，就大家分享到这样子喽。别忘了留下 LINE 哟。OK， see you， 拜拜。拜拜。越南岘港越来越知名了，除了日趋现代化的城市变化，临近的周围就藏有三个世界文化遗产哎。目前已经解锁了顺化皇城、美山圣地，所以我们下一集一起前往惠安古城吧 ，See you。